许多女性朋友经常在月经期间出现头痛的症状，医学界呢虽然早就知道是荷尔蒙的波动跟偏头痛之间存在了一个联系，不过这些变化究竟是如何引发偏头痛仍然并不清楚。最近科学家发现了导致偏头痛的关键神经传导物质，来看研究报告的详细内容。美国医学期刊 Neurology 目前刊登了一篇关于月经与偏头痛的研究文章。女性患偏头痛的几率是男性的三倍，往往在月经期间会更严重，在怀孕期间症状会有所改善，绝经后偏头痛的频率也会下降。研究人员根据动物模型分析，女性荷尔蒙尤其是雌激素的波动会导致 CGRP 的释放增加，从而导致偏头痛症状出现。CGRP 是一种存在于人体中枢及周边神经系统内的生态。当 CGRP 被释放出后，浓度增加造成血管扩张发炎，讯号经由三叉神经传递到脑部，感受到疼痛，是偏头痛的原因之一。研究人员对180名女性进行对比，以确定动物模型分析中的女性荷尔蒙与 CGRP 释放之间的联系是否也存在于人类身上。他们发现雌激素浓度在月经周期前开始下降，会释放更多的 CGRP， 而口服避孕药的女性雌激素浓度几乎没有任何波动， CGRP 浓度也是均匀的。主要研究作者柏林大学医学院神经病学系拉菲利博士表示，尽管数据仍需要通过更大规模的研究来证实，但目前研究结果显示 CGRP 的释放取决于人类的荷尔蒙状态。服用避孕药和更年期确实可以缓解一些女性偏头痛患者的痛苦，但即使没有任何荷尔蒙波动，也有一些女性患有偏头痛。我们怀疑体内还有其他东西触发偏头痛。团队未来计划研究还有哪些物理过程受月经周期影响，可能导致偏头痛的发生。中天中望，真理报道。